议员王家珍最近接到台南市教育产业工会申请，表示市府无遵照教育部的规定，补助台南市40岁以上的教育人员每2档一届3500块的一般性健康检查，而且佫是一般的医疗巡回检查，无像其他的县市会用提供教师自由选择的机会。明明全世界都认为我们台南市的教育做得很不错，可是呢，竟然在维护教师身心灵的健检这个区块，我们变成独树一帜，我们照我们自己非常清淡的做法，就把它糊弄过去了。各县市他们主要是给老师一个选择权给那个公务人员跟老师一个自由的选择权他们是一个额度3500元，40岁以上2年然后设定在那边，然后老师们他们可以去自己熟悉的医疗院所，甚至去针对他自己的身体自己了解去针对自己想要的项目去选择健康检查。对此，市府教育局主任秘书杨志雄回应，市府伫治安甲公务人员安全卫生的办法规定，提供教师健康检查一向行伫全国的头前，进前按照大部分教师推出一般医疗的巡回到学校来检查。如果部分的教师有意见，未来嘛来参考做修改。3500而已，他不想去，他就放弃了。那这样子，其实有些老师也会觉得，那为什么不要直接有车子进来我们这边比较方便？当然这是不同声音我们大概都必须要去考量。那第二部分确实就是说把3500的招标事项放在一个比较大的范围的人数里面去，它是确实是比较规模经济的，这也不会演就是说比较不会像说因为它不是单纯的法定义务的补贴的方向，它就不会是大家都拿3500有些项目有做，有些项目可以选择不做了这大概会不一样。至于补助教师健康检查的费用，现场嘛有大台南家长协会担心，是毋是会去排挤着学生的教育经费？对此，市府教育局甲主计处回应，教师的健康检查是属于福利的部分，原则上是由教育基金来支付，并未排挤学生的教育经费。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